协会的。刚刚在上午的时候，我们稍微就是跟大家发表一下我们今天在我们过去3天在田野里面发现的问题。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是稍微再总结一下，我们就是在田野的部分去到了竹林，然后真正的竹工厂这边，然后还有到了我们目标业主这边，就是竹生活文化协会做一些观察。然后最后我们会讲下我们的发现，接下来会去做我们去如何解决我们发现的问题。然后首先是我们发现竹山呢，当然就是以竹子闻名嘛。那竹子本身的特性究竟是什么？当然就是因为在竹山这个地方，它关于它的文化或是环境，然后还有历史的部分很适合就是养育竹子，然后所以竹山才会因此而命名的嘛。那当然竹子它到底有什么优点呢？我们可以发现它是一个人发期很短的一个特性，它就是一般的木材呢，它必须就是种到30-40年以上才能成材，但竹子呢，就是在3年之后呢就可以就使用了。对，它就是一个非常在全身又好用又好吃，全身都可以利用的一个友善跟环保的一个素材。那我们去到竹材料厂的时候，跟老板娘聊天的时候呢，我们会发现，那竹山这个地方的竹子，它居然会跟就是南投另外一个很有名的经济作物叫做茶一起去可能会有一些竞作的关系。因为在慈山上，经济作物比较高的、经济价值比较高的作物呢，会转作去，所以他们会有一个竞争关系。然后竹山可能在竹林的这个面积会已经越来越少了。那在竹子本身自己的种类上面，它也会有自己的竞作。在木中竹跟桂竹这个2个种类部分呢，因为它的需求的不同，会有一些转换这样子。那在竹文化生活协会的部分，我们也会在今天早上我们也稍微聊了一下，就是关于世代之间的一些差异，还有在他们的价值观上面，每个人的出发点不同，会使得这个协会里面的有点稍微有点像是内耗，或者是有一点就是这样子的状况发生。那我们在想说要怎么去就是解决这样子的问题呢？这样子，然后。但是我们也去看了一些关于就是竹文化协会在竹蜻蜓下面的一些租用的空间，也发现他们其实也会布置的蛮好的，也蛮美丽的。但是它其实还是有一些就是通路上面它没有办法自己掌握的问题，它可能还需要像跟就是有的文创里面还会有一些抽成的东西，它可不可以有自己的通路呢？所以整个在3天过程里面，我们发现，当然就是第一个嘛，所以协会这边协会的角色，它可能就是比较模糊，或者是要怎么还可以让大家都有一些共识呢？这个地方是一个蛮重要的问题。但我们想要在今天的提案里面，想要解决一个我们能解决的问题，就是比较小题大做的意思。那我们今天也发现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这3天来到竹山，我们可能跟竹的亲近度，或是我们跟它的可跟竹子相处在一起的时间呢，其实很少。就是我们今天用的东西还是免洗筷，我们今天吃的东西还是免洗汤匙。我们今天到了很热，我们还是开电风扇，我们也没有摇竹扇等等的东西。就是在生活里面，到底要怎么去落实这个竹山里面对于竹的这个体验的生活？所以我们今天想要解决的东西就是小镇里面落实真正的竹生活。那作为一个用品呢，它其实最大的希望其实是被用，就是用品你用了才能品嘛。所以这是我们想要去达成的东西，要怎么让整个小镇里面都充满了竹用品，而不是很高昂或是很难亲近的竹艺术品这样子。所以这个生活圈到底要怎么建立？其实我们也是参考一些老师，今天早上老师教导的方式，然后我们也想就是在生态、生产跟生活这方面都可以兼具。然后，所以我们想到的就是问题意识是：如果镇上的每个人都用竹餐的筷子，都用竹餐的餐具；如果镇上的每一间企业都采购竹餐的生活用品；如果来到镇上的每一个人都能体验竹餐的产品，那这样子可以创造多少的需求？那这样子可以实现多少竹餐的美好生活？这是我们想要在借由就是等一下的提案里面想要达成的事情，所以我们不会再采用免洗餐具，我们自带一个竹山筷，这样子的方式去造成自己的竹子自己用。所以我们希望可以让自己的竹子自己用。好，不行，对，从自己每个人都自带这个意识，自己的竹子自己用，然后接下来它就会扩大它的内需。
对，然后渐渐的，就是竹子的需求就会越来越大，然后接下来它的竹林可能就会有这个需求，它就可以渐渐的恢复它这3个比较好的生活圈跟生态系。所以基于最一开始大家定义我们的小题大做这个方式，我们采用的其实是一种游击的、快速的、微小的这种创新的、立即的行动。所以我们希望整个小镇都是我们的生活圈，都是我们的运动场，我们采用这种游击式的方式去，每天都就从一餐开始，所以我们每天都要吃饭，所以就从食具开始去介入我们。食物的展演是竹山里面的特色饮食，包括比如说我们瓜条或者是大布袋，我们就不再用就是免洗泡沫餐具，我们就直接自己带的这个餐具到那边。那台湾还有一个习惯，就是每次去吃东西之前，我们可能会先拍照，这也是一个旅人或者是观光客里面很习惯的举动。那我们自己带的竹山块，然后再加入这个相机先吃的这种习性，然后就可以再把这个效应扩散出去，就是用竹山块搭配特色饮食这样子的方式去发散在社群网站上面。所以呢，基于刚刚的竹块的竹餐具的方面，我们可以又在想除了竹块之外，是不是还有别的方式？那就是再加上竹杯啊，比如说我们竹杯还去找，因为带我们的是总干事 OA 先生，然后他们家有一个雷射机，那我们就可以想说，那我们也可以把我们的竹杯变得比较有特色一点。那再参考的就是一些春联，教育不是春联就是倒过来的话就是春到了这样子的意思。那如果我们把竹杯就是传阅一下，就是因为这是一个在主材料厂里面是一个废弃的，他们不用只会直接燃烧掉丢掉的材料。然后如果用这个却是可以拿来当做我们的竹杯，就是一个废物利用这样子。然后我们上面刻上的宝或是转或是什么等等认识，就是你想要你的小希望这样子。你吃完以后把它倒过来，那就是你饱到了，爽到了，然后赚到了这样子的感觉，就是给他们一种就是新奇的方式。然后这是我们第一个想到的竹杯。然后如果是竹篮的话，我们想还是，那我们来到这里，我们还是可能用一些塑胶袋。那我们可不可以就是自己自带一个那个篮子，然后说老板我不要红白塑胶袋，我要的是一个竹篮子，我就是用我的竹篮装着，来这里这一天，我就是要例行竹子的生活。所以对，然后最后就是我们竹块，就是竹山块带你吃好料，就是快快乐乐长期饭票。也有可能就是我们有在发展一个比较以后可以实行的制度，就是也许竹山人或者竹山镇公什么的，他可以发给真的是在户籍地是建筑的，户籍地是设在竹山的竹山人，那他可以获得一个上面是印有名字的，或是有个 VIP 这样子的筷子。那今天到了OA先生，比如说他一个月会办一次市集，那如果他就带着这双筷子到了这个市集，他就是整条免费吃，或者是整条就一起试吃。这样子的筷子其实可以让他给他一个荣誉感，给他一个身为竹山人，然后我用竹山筷这种比较有参与感的方式，这样子。所以用竹山筷带你吃遍山珍海味。所以我们最后呢还想到一个传散方式，当然就是你拍了这些照，你一定要上传，然后用 hashtag 这个方式把这些资讯都收集起来，然后我们还就是假架的一个网站，因为我们还发现就是他们的协会可能就是对网站这件事情比较没有重视，所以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我们用 Weebly 做的网站。就是我们那时候想说可以让他们网站改版，因为他们目前没有一个比较好的网站，我们就假做了这样子的网站，然后可以给理事长参考，但是理事长没有来今天，然后对，然后录影了，对，然后活动的部分就是你刚刚说的带竹山块或什么，它可以就放在这边，然后大家可以上传一些什么的，大概是我们假做的一个网站，然后回去。好，回去赶快。拉掉。这就是我们那时候想做网站，所以然后因此我们也拍了一个类似活动的形象影片。等一下，我这一根线了。有接了。
西啊。对，大概10秒。对，然后回来。对，好，接下来可以看完了，下一个。对，所以如果这些东西都可以，就是大家就是真的可以落实这个生活化，也许这个效应渐渐扩散。除了现在有的竹牙刷之外，还有以后就会有竹筷、竹碗、竹手人一大堆，很多微型小的创业就可以健全这个生活圈跟生态圈。所以我们从现在开始就落实作为你的生活方式，就从今天这一场开始。这以上是我们的提案，谢谢大家。